家好，吃饭了啊，吃个炕的大辣椒啊。哎呀，开胃下饭了，香辣木瓜丝，香倍脆。红烧猪脚，太有食欲了。都说喜欢看我吃那个白菜坛，今天又给你们安排上了。我在这么寻着，是不是你们那里没有这个菜呀、啊？要是你家没有，顺着往下爬过来，给弄点安排上。
嘿，老铁们，吃饭了。今天吃这个炖的排骨，然后这个麻辣鸭血。先吃一个排骨。菜包，你倒好。